对面要偷猫穿了，上个龙。这原来光没练，只能上神月了。有禅境和千机在，不怕驴。对面就原来光输出，这把还是稳的。180抵抗的禅境就这样被控了。还好这驴不喜欢射箭。对面好像不太会玩。先管管获精神。挂西梦冻住驴。现在对面还有4点火，等下一波西梦。不慌，还有禅境解控。当我没说。别射了，行不行？总感觉禅境怪怪的。再射进试试。这禅境不要也罢。终于，驴大姐停下了。这把怎么打怎么难受，总感觉哪里都不对劲。退了。